저도 정말 이 말입니다. 외계시 부자하자 고지는 사람. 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。因此，当你看瑞士，那现在从东北到那里，你那，你家人都蛮多个那就是，大弟弟嘛的，你我爸身边就是说的。就是他给你写了一段话，然后要我读出来给你听。可以。可以吗？你认真听啊，要么牛啊。对也能那就那的，容不这些呀。你加一个，加一个意思呢，就那，要不全部忙个的，肯定一些没些。你加一大碗你嘛都用嘛呢？你那卡包那大些些呢，你就追点这样。先考虑当觉得。那三郎开始念吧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可能也就是说他自己的想法，就很想把这个表达给你听，因为他有可能他说，因为有些方言，他讲的方言你有时候听不懂，然后他专门就自己写了一个让我，然后这样的话他可能有点紧张，然后就替他帮忙读一下的。可以，因为你说我不尊重还是他不尊重？然后这里写的就是亲爱的美拉西，然后这段话的话是我想了，哎，我都紧张。你说我不尊重人吗？没有，怎么可能嘛？这样我就不好意思啊，不忙了啊。当你真不忙你的那去离开这个呢，微信长把子嘛的，就最近可能他们的讲羡慕过啊。我记得是你的真不忙你离开那这个呢，长把够忙了。然后这段话是我想了很久，才鼓起勇气向你诉说。从我们认识，我们之间有对话，到现在已经半年多了。我是在我去你那里买衣服的时候喜欢上了你。你是一个心地善良，有着所有男生都喜欢的样貌，我就对你这个人一见钟情了。我也不知道我有多喜欢你，但我知道的是，我见到你，我的心就会乱，会很紧张，就连看你也只敢偷偷去看。真的，我也是才知道原来喜欢一个人是这样，这么奇特。还有很多次就是等你消息，然后等不到你消息的时候，晚上偷偷去看你的朋友圈，然后偷偷了解你是在干嘛，就很喜欢这样去偷偷的了解你。我才发现我真正的喜欢上你了，所以说不管结局会怎么样，我愿意倾尽所有去为你付出，我也会尊重你的选择。谢谢，就这么多。他说完了。我说完了吗？说完了。我以为还有很多呢。三郎说完了是吧？对，我都脸红了。我写的都非常认真，咱都不要哭。没有，我怎么可能哭？